在广州这里的一个地方，这里发现一户人家，他们在河边、江边已经住了十几20年。因为我10几年前在这里已经看到他们住在这里了。现在我们走近一点去看一下，这是他们的3轮车。这里还有2条船，他们就是住在船上，1年365天，几乎都是住在船上啊。这里还放了很多渔网，他们应该就是打鱼为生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吃住都是在船上，为什么不住在房子里面呢？大家对此有什么看法？欢迎说一下，谢谢。